那你说也必须按米数复位之后，他才能选择压轮下来还是上去？对，你要让我这个动作做就是米数复位，你相当于这是一个手动复位的，然后八零八是自动复位的嘛，对吧？对对对。好，明白。OK 啦。OK， 启动。 明白，然后打开那个，然后割断，然后取料嘛。你不用再付了，不用再付了。